它们是日本的比翼鸟，被称为比翼乌鸦，一只仅有左翅，一只仅有右翅，两者不离不弃，十分恩爱。它们栖息在同守学校的一棵古树上，据说在这棵树下告白便会成功。不信邪的美术非要尝试一下，于是随便找了个男同学告白。如果这都能成功的话，那便真是奇迹了。不过看小广的反应，怕是根本就没起作用。殊不知树上的灵鸟已经听到了他爱的宣言，眼下分别附在两人身上，释放灵力，相互吸引着。看来是要帮有情人终成眷属了。两只干劲十足，无论班里有什么活动，都会通过能力将两人捆在一起。这命运的红线就这样绑定成功了。由于两人经常接触，彼此也熟悉了起来，于是便有了更为亲近的互动。这让暗恋小广的香子很是在意，觉得其中一定有鬼。然而他的第六感不错，可阿叶却表示灵鸟对人类无害，所以他无法插手。难道就这样任由比翼乌鸦胡闹下去了吗？眼下美术玩的不亦乐乎，导致香子火山爆发，痛扁了无知的小广。香子再次恳求阿叶出手，可阿叶表示那种人畜无害的鸟灵并没有支配人类情感的能力，只是在创造一些契机而已。听到老师这样说，香子心情好了许多。岂料放学后又看到让人心肌梗死的一幕，这可真特喵要了人的命了。然而在灵鸟的催动下，美术竟真的动心了。香子越想越伤心，感觉连老师都在欺骗她。忽然一阵浓烈的瓦斯味唤醒了她，是从理科教室扩散出来的。可就在她冲进教室，关上阀门，打算去开窗通风之时，却浑身失力跌倒了，还不小心碰掉了电源线，电光火花瞬间引爆了瓦斯，巨大的声音轰动了整个校园。被吸引而来的小广称自己听到了香子的声音，决定不顾危险去救她，即便有灵鸟阻拦，他也毅然决然地冲了进去。阿叶闻声赶来，亮出鬼手，让灵鸟附着在上面，两只灵鸟相互吸引，很快就找到了迷失在教室中的两个孩子。香子已危在旦夕，小广也无力将他救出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这件事后，两只灵鸟继续比翼双飞了。然而小广却傻乎乎的一直被蒙在鼓里，只有美术不甘心地输给了香子，这份不甘心便来自于动心的那一刻。